今天我们的主办单位，我们的惠吉祥，还有我们的监察院院长啊，这是我的张姐姐哦，她今天说特地要来听我唱歌。那我有昨天晚上我也来唱了，但是呢，好多人打电话到我家去，简老师你台湾歌谣唱得太少，我昨暝才唱2条呢，都唱1条啊，都50%啊。所以呢，今天刚才我们跟我们的院长讲，我今天会特地为他唱一首台湾歌谣。那因为我今天在那个节目单里面呢，我希望，因为我想今天天气还没有像昨天那么热，所以我来唱一段呢。我记得多年前啊，我在那个时候。我到中国的音乐厅去表演那个时候我刚获得首奖。那这首曲子呢是我的 Uncle Piece， 就是 Uncle Piece 就是那国语人讲啥不要讲，就是讲唱煞了，人讲 Uncle 唱一条。其实什么？有一首歌来听音乐秀听一看，有人摇着啊无安尼？好。什么歌啊？好，其实你不懂我的心。话人讲哦，一个小小的八卦。我今天那个嘴巴全部烂掉，所以但你不晓得，我大概吃龙眼吃的太多，所以呢，讲的小啊嘎叽嘎叽，唱歌袂啦，唱歌袂啦，所以我今把佫讲伤济，就夹掉旁边的肉安尼。来，其实你不懂我的心。那这首歌我为什么要唱呢？今天是我们爱与关怀，其实爱与关怀就是感恩。其实我可以唱歌，我住在小乡镇宜兰的罗东，可以得了那么多的奖。说真的，上天给的，最感恩的是我。所以呢，其实你不懂我的心这首歌曲呢，因为它中间有一个音是高音轻声，是我在世界得奖最重要的原因之一，所以你们爱听看麦啊，是按照我会得奖啊咧，好不好？我有用我的丹田哦，好不好？袂使无啦啦来，开始。你说我像你做梦不定，其实你不懂我的心。你说我像梦，忽远又忽近，其实的情，你说我想你，总是看不清，其实我永不在乎，变成真心。谢谢。
谢谢谢谢谢谢。第二首歌要为我们唱的，我准备是要唱那个《One Day When We Were Young》，可是刚才。